嗨嗨，我是 Josh， 今天本垒工坊又出事了，而且这个真的扯到不行，我直接连晚餐都还没吃就开始赶这部影片。那因为影片版权的关系，我一样把相关的影片连结放在置顶留言。总之就是中信打了一支安打，二垒的跑者陈子豪要冲本垒抢分，然后回传球传回来，乐天的捕手林鸿玉左脚跪在本垒的三垒侧，将陈子豪触杀出局。根据联盟礼拜一的说法，场上裁判只负责判 out 跟 safe， 就算有阻挡，裁判也不能判，所以主审的判决没有问题，他不能去判阻挡。结果中信提出挑战之后，重播辅助小组给出的答案是没有阻挡。这个判决让超多球迷气炸了，我相信也包含很多乐天的球迷啊，因为这个判决只会让乐天被嘴得更严重。在波西条款出现之后，这种本垒冲撞的判决一直都有很多争议，我们也可以看过去的判例，从来都没有一致的标准。在礼拜一联盟找各队的总教练来开会之后，虽然规则还是有漏洞，但是联盟跟球队已经取得共识了嘛，之前的判例就先不管了，至少现在就是照着你们当天讨论的结果来判决就好了，这样就不会再引发太大的争议，毕竟你们都已经瞧好判决标准了嘛。好，我们来回顾一下礼拜一联盟的说法。联盟副秘书长王惠明表示，基本精神是如果是 safe 就没有本垒冲撞阻挡的问题，如果是 out 才会有阻挡的问题。认定标准包括还没接到球不能站在跑垒行进路线上避免冲撞，以及不能用膝盖、护具、手肘、前臂阻挡。那今天的这个 case 很明显的，捕手在没接到球之前已经有站到跑垒行进路线上了，然后他接球的时候左脚顺势往下跪，最后陈子豪滑垒也确实踹到捕手的脚而滑不到本垒，似乎捕手也犯了用膝盖、护具阻挡这条。这个 case 完全就是一个标准判例，依据现在联盟的标准，这个肯定是要判阻挡的。我们再回顾一下球员出身的秘书长上礼拜在记者会是怎么讲的，简单说他的意思是，捕手如果在比较高的位置接到球触杀，只能手下去，脚必须要开开的让出缝隙让跑者可以滑进来，不能有封垒的动作。以他的讲法来看，今天这个 case 也肯定是阻挡的，林鸿玉都跪下去了，完全没有让出缝隙。那再说到封垒，一样根据礼拜一的新闻，中职裁判组督导周俊胜则说，目前没有规定写出本垒板被挡住多少算阻挡，但捕手基本上不能挡住本垒板，也尽量不要在本垒后接球，当下情况都由现场主审技术委员认定。他说的这段话本来就有问题了，联盟明明就说阻挡不由主审判，结果他还说由现场主审技术委员认定。然后他有说目前没有规定写出本垒板被挡住多少算阻挡，但捕手基本上不能挡住本垒板。林鸿玉这个跪让陈子豪的脚滑不到本垒还不算挡吗？我还真不知道怎么样才叫挡，真的是没跪到垒包就没关系吗？那以后发生这种 case 的时候，投手、一垒手、捕手应该要一起在本垒前面做好人墙，这样应该不会被判阻挡才对，像会长讲的一样，从上面跳过去都还有机会摸本垒吗？那今天的这个 case 联盟也做出回应了，奇怪，上次就说不能回应，这次怎么比赛还没打完就回应了？联盟回应是说，根据季中总教练会议共识，若捕手先触杀跑垒员，跑垒员才撞到捕手，则视为出局，今晚就是这个状况，因此出局成立。同时解释，十日捕手陈家驹本垒攻防与今天案例不同，先是跑垒员撞到捕手才被触杀，这样状况是得分。厉害了吧，这个讲法怎么礼拜一的新闻没出现？是跟规则补述一样不能够完整公开吗？如果你们礼拜一讨论完判决标准了，怎么不能够公告讲清楚？还是说现在规则已经滚动到这个版本了？而且还有哦，联盟表示捕手接球前站位位置并非判定是否违规的唯一依据，若捕手先触杀跑垒员，跑垒员才碰触立于本垒板上方守备员之身体部分，此时出局成立；跑垒员先碰于本垒板上方守备员身体部分，才遭捕手触杀，则视同到达本垒。这样讲的话，那副秘书长讲的还没接到球不能站在跑垒行进路线上就毫无意义啦，封不封垒都无所谓了，因为变成是看触杀先发生还是碰撞先发生欸，那站不站跑垒路径就没差啦。而且照这个讲法，以后捕手就是无论如何先挡本垒就对了，因为我只要先触杀到就不会是阻挡，那如果跑者先踹到我，那代表我不挡的话，跑者一定也会先滑到本垒，因为他先踹到我我才触杀嘛，代表他比我快，如果我不挡的话就一定会掉分啊。
挡了就算被判阻挡，一样是掉分，但是我至少消耗掉了对方一次的挑战，因为主审不能够判阻挡，对方一定会提出挑战。波西条款应该是希望避免冲撞，结果现在联盟把规则滚动到鼓励冲撞，捕手卡本垒只有好处，这个规则也太荒谬了吧。老实说啦，这件事情最正确的处理方式就是一开始就承认9月10号的那个判决是辅助小组判决错误，他们没有正确的使用波西条款，这样事情就结束了。但是这已经不可能发生了，因为联盟当时定调这个判决没错，开始玩波西条款新解，现在如果还回头认错，那就是在打秘书长跟会长的脸。所以我们就继续看这个事情能够再往多荒谬的方向发展吧。说个笑话，公信力。